这个水的能见度突然变得很差，这个都是我们没办法控制的。海底捞针，找到一条船其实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然后后来你们又还在下一组人，现在在带。完成任务，搞定了。找到了吗？找到了。整个遗址被这个海生物这个附着在上面，它的红油不自己看都看不出来了。在水下呢，我们就可以透过水直接看到这个遗址，直接看到当时的一个场景，更加让人感到震撼。就是对我们古代海上丝绸之路的研究的话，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实物证据。关注央视新闻特别节目《探秘圣杯屿》，拨开沙砾，重现历史。央视新闻的网友，大家好，我是总台央视记者鲁念，我正在漳州市博物馆的文物库房内。那说到文物库房，今天其实我们又要来看宝贝了，看的是什么宝贝呢？从国家文物局考古研究中心获悉，此前在福建漳州圣杯屿海域海底30米处，考古工作人员发现了一艘元代海船，船上载着龙泉瓷的货物。那经过2021年的水下考古调查，我们在遗址周围和船舱内共采集到了瓷器标本近700件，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是要来一睹这700件龙泉瓷的真容。那其实就是在我身旁的这些水箱当中放着的，就是去年提取出来的龙泉瓷。首先，请出我们今天直播的嘉宾，福建漳州市文物保护中心的副主任阮永好。央视新闻的各位朋友们，就是说大家好，我是阮永好，对，也是我们就是水下考古队员之一。其实呢，阮队也是我们这次水下考古发掘的副领队。对，其实光从您的这个黢黑的皮肤就能看出来，在海上今年也是待了有将近100来天哈。对，因为我们今年水下的任务比较重的话，我们从就3月份就开始。就一直在从事这个水下考古工作。而且我们今年的现在可以说已经是全面开展了，而且整个工作要到12月份。对，现在就是预计的话，预计是到就是12月份初，就是说具体的话还是要看就是说海上的就是实际状况。也要看这个海平面的各种潮流啊，各种情况。对，真的是我们还是对今年这个水下工作充满着期待，因为其实光看我们面前这些箱子当中，就是去年采集到的700件龙泉瓷。就是我们是去年是就经过是国家文物局的就批复以后的话，我们是有一个那个就是技术潜水就是培训班。那我们的这个就是培训班的话，历时是45天左右。我们对的话，这个就是圣杯屿的这处遗址的话，我们开展的是重点调查。就并对的话，局部区域的话，我们进行了视觉。就是说，就了解了一下这条船目前所保存的一些情况。那我们现在船体大概是一个什么情况呢？我们现在船体的话，现在残存的话，就是说目前所发现的应该有就13米多，那个就宽度有差不多是3米多，就是说近4米左右。也就是说，我们目前看到在海底30米处，它的残的这个残宽大概是3米宽。就宽是差不多3.7米左右，它的长度的话，就目前所发现的应该是13米，那长度呢？就是长度就是13米多，就是宽度是就是3.7米，就是长度是13米。13米，对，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艘船是13米长、3米宽的一个残留，对，所以其实它一定会更大一点。它原来的就体量的话，应该就是更大一些。那现在就是说，就是经过这么些年，因为它有一些就是船体的话，如果是露出就海船表面以后的话，就是说它的那个船体的话，它会就受到就海洋生物的就破坏，它就是船体的它就已经就是不复存在了。但是我们现在还是能看到这些瓷器其实是相对完整的，还是展现在了我们的面前。对，就是说我们通过去年的就是调查发掘的话，
船体的话，现在就是说在船舱里面的那个，就是说这些瓷器还是相对来讲的话，就是保存的比较完整。而且它其实都是一摞一摞的这样子，非常密集的摆放。对，因为它当时的话，在就是外贸，就是说往外就运输的时候的话，它就是肯定它就是根据那个就是器型然后的话就是说就是承诺的，就是我们能看到，其实镜头当中现在有一些瓷器给大家展示一下，比如说像现在镜头里我们这样子摆放的，倒不是非常还原当时的场景，但是在这边完全成摞摆放的，是不是当时我们提取出来的一个情况？它这种它就是基本上面就是说它每一类的器物，或者就是说我们在做专餐的时候，就是其实也是一样的。我们就是说就是一样的就款式的话，就是一样的就是器型的话，就是说它摞在一起的话，它就砖的话会就比较就是密实一点所以就是成摞的堆在一起。对，它其实大多数来说，我们现在看到的碗比较多。目前我们现在所就是发现的那几个餐里面的话，主要就是还是以碗为主。就是说其他的那个小碟啊，就是高足杯啊，就是包括那个龙泉大盘这一块的话，我们就是主要是在外围就是收锁的时候的话，它有一些就是散落出来了。对，包括这一件，我们能看到上面好像铁锈一样的黑色的附着物是什么呢？就是它就是这块它有几个原因，就是一个的话，它是就是说就当时的这个碗应该还是露出在就是海船表面的然后的话，另外一个就是说，它就边上所就是叠换的一些东西，它有可能也会有一点就是铁制品这一些类的。然后就是说，它这个就是说铁的话这一块它就附着上去了因为我们在就是我们中国沿海的这个就是所发现的就是沉船遗址里面的话，很多就都会发现一些凝结物那所谓的凝结物的话，它就是因为铁制品就是跟我们这个瓷器这一些都就粘在一起，因为就是时间比较久远以后，它全部就是粘在一起了，就是而且就是成块的。因为其实包括我们现在的这一艘海船，我们确认了它大概是在700年前元代晚期的一个时间节点。在宋元时期，其实中国古代海上丝绸之路也是迎来了一个兴盛的时期，所以会有大量的比如我们面前的这些外销瓷远销海外。对，没错，而且我们就是漳州的这一块的话，它就是更是的话，这一块就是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是重要的就是节点城市，就是而且它这个是南下的航线，就是包括就是往东走的这个航线，它都要就是经过我们这边。因此我就当时我参加水下考古的一个初衷，也就是因为我们就是漳州海域的这一块，它是作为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是重要节点，就是在就是这一片海域里面，就肯定也会就是埋藏的比较多的，就是水下文化遗产。而且其实圣杯屿海域它是一个南洋通道跟其他的一个交汇之处，对，它的位置是很交汇，像一个交通枢纽一样。就是一个就是重要的就是节点。包括其实虽然它是一个重要的节点，但同时这片海域海况也是非常的复杂，本地人我们都会叫它八卦潮，是吗？八卦潮这一块，它主要就是说，因为圣杯屿海域的话，它这边就是附近是有一条海沟，而且呢，这条海沟很深，它最深的位置能够是达到50多米就是而且它很窄，就是说就是因此的话，它边上的话又就是分布了很多暗礁，就所以对的话，古代的就是木帆船来讲的话，它经过是这个区域，如果说不熟悉的情况下，你再就碰到就恶劣就天气的时候的话，那船只的话就很有可能就是发生一些就是沉没事故。所以我们现在推测这艘古船可能是碰到了暗礁，然后它就是大概是在700年前在圣杯屿的这个海域上。对，包括其实我看到像这边有一些器物附着着有海洋生物。
对，就是因为我们是这样，我们就是当时我们就是打捞就是出水以后的话，有一些我们有经过了就是及时的处理，然后就是说有一些的话，我们现在就目前还会就是说有一些很明显的这种海捞瓷上面海洋生物附着的一个样态。对，就是说它就是这种的话，它主要就是说，因为它是在海床表面，然后的话，这个就是日常的这一些海洋生物啊这一块，它就会附在这个就是说瓷器，就是说瓷器上面，这是岁月给它留下的痕迹，对，在海底沉睡了700年哈。对。包括这边为什么我很好奇哈，像这件器物就给它VIP 的一个待遇，VIP 的待遇，这个就是说其实是主要就是因为它这个是应该是2件，就是说是原来的我们的这个龙泉的大盘，就是说龙泉的大盘，然后我们就是当时换的话，这个是主要就是说因为它就是外面就是采集的，那你看的话，我们这个就是说每一件就是器物上面的话，我们都有具体的编号。像这边的龙泉大盘就会更加的大一点，更完整一点。就是它体量，就是它那个就体型的话，它可能会就是更大一点，有一些是能够就是达到是35就是以上。就是说，就是它的那个直径，就可以是达到是35以上。龙泉大盘当时大概是用作什么的？那其实就是说，还是用来装的话，一些就是说食物啊这一些之类的。是我们再往这边来看，像这边落着很多的，其实就是一摞一摞的碗。就是说，因为我们就当时那个在外围采集的话，就是包括在就是船舱里面的话，因为我们是清开了2个舱嘛，就是说2个舱有一个舱我们是直接清到了，就是说它的延伸堆积，就是说，就是因此的话，就是说这2个舱里面说主要的其实就是说还是以碗为主，其实现在我们是发现了有6个隔舱板。目前是发现了6道隔舱所以我们推测，那它至少就是7个船舱。对，而且其实古船的船舱特别有意思，在之前我自己都不太了解哈，原来是就是像水密隔舱这种技术，它相当于是咱们直接就从这个地面把这个地板给掀开就是舱。它是这样，因为我们现在所发现的船的话，基本上面就是上层的就是甲板已经没有了。那我们在古代的就是造船的话，我们的船货基本上都是放在就是舱内，船舱。那我们的船员啊、日常的生活啊这一块，它是在甲板顶上的，那因为就是甲板的话，就是说我们就是传承了以后的话，就是它是慢慢就是说往下就是移居的，那你就是说你这个就是上面的就是甲板啊这一块，因为就时间比较久远啊，基本上都会被海洋生物啊就侵蚀掉，就没掉了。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国内的话还没有发现古代有甲板的这个就是说古代的沉船但其实是因为当时这些船它是商船嘛，所以它最大的价值是我一定要商人，我要获利，我需要把这些东西远销海外，对，所以他就一定要把自己的船舱给塞得满满的，对，一定要尽量就是多装一些货所以我们就会看到像同样器型的器物把它叠放，然后货物上压货物，整个船舱里除了货物可能没有别的东西。在一些像《平洲可谈》这样的文献当中，之前也有记载说，船舱里面放贵重的船货，那船员船上的一些船客可能就是睡在这些船货上。它就基本上面是睡在就是甲板上面的，然后包括它的就是驾驶室啊这一块的它其实尽可能的去节省空间。对，它底下的就是船舱，它肯定都是就是装的就是船货。对，而且特别有意思，像咱们这儿现在还没有看到有罐啊，可能再往下到了压舱底的地方，说不定还会看到一些罐、一些大件。就是这个我们当时在那个南澳1号的时候的话，那里面就出了就是很多罐，而且它那个罐里面还有在装其他的东西，对，还有装鸡蛋啊，有装茶叶啊，有装其他的那个果实啊什么的，
就是说就比较多。对，就是反正它尽可能的去利用空间。就是在目前的考古资料当中，我们就会看到，在这些大的罐子里会再装上糖、茶叶，甚至是他们的水和一些食物，保证他们的生活，或者是把这些东西给远销海外。但同时，这些比较大的、比较重的东西可能会放在船底去压舱，也保证船舶运行的一个稳定。对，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就海船的话，其实是说。在就是海上就贸易的时候，它就难免会就是碰上就风浪嘛。如果说你要是压的就是太轻了，或者是说你装的就是东西少了以后的话，它其实对船的这个就是稳定性，包括它的安全性的话，反而是不利的。所以其实一方面非常的。不由得去赞叹跟佩服古人的这种乘风破浪的勇气，去探索海洋的一个未知，但同时也特别佩服他们这个海商的经商头脑哈。因为我们的话，我们中华民族的话，一直以来的话，就是说特别是我们福建这边的向海而生嘛，是吧？我们都就是说就希望的话，就是说能够的话让自己的日子就过得就是更好一点，所以他就会想方设法的在做一些生意就是说把我们的中国的瓷器啊这一块的话，就是远销到就是海外去，然后把海外的一些我们国内需要的东西，因为他们就往回走的船的话也是一样，他也要把国外的一些东西运回来，就是从而就是促进了。我们这个就是说就是文明的一个交流，就是文明的交流。所以其实因海而立，凭海而兴。我们也是文明，也是因为这种交流才得以互鉴。而且现在我们当然了，就是对于中国这个词来说，我们都会说叫 China， 也是因为在宋元时期，包括我们现在看到的龙泉青瓷，可以说是第一个走向全球的瓷器的中国国货。这个应该来说是我们从唐代开始的话，我们这个就是海外贸易的话就已经是比较就兴盛了。那我们就是说瓷器啊这一块的话，是包括从就在唐代开始，就是说就已经有一些就是有交流了，已经有瓷器出去了。对，但是龙泉瓷是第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全球化的瓷器。就是说它这一块的整个的就是销量啊这一块就比较大。包括其实我们看它们的颜色，哪怕在海底700年了，你仍然能感觉到当时的这种比较雅致的、比较简约的、淡雅的这种韵味。它因为它元代这一块应该来说它还是属于比较大气的。它其实的话，你现在的话，它有一些就是器物啊，你看它那里面的话都有就印花就是说也有这个刻花，会有一些就是纹饰就是说有一些纹饰。包括我们能看到，其实现在的这些瓷器，它哪怕是海底沉睡了700年，它仍然会透露着一些光泽。对，因为就是说，就是海底的话这一块它比较好的，因为我们现在沉船基本上都是埋在泥沙里面。那埋在泥沙里面的话，有个就是相对固定的一种保存环境，隔绝了。对，它反而对的话这一块的这个文物这一块的话，它就是保存的比较，包括我们现在就为什么就是我们的就是一些船体能够就保存的下来，其实也就是因为它埋在泥里面。就是相对就给它密封住了，就是说，所以的话就是这一块，它就是船体船货这一块就是保存的就比较完整。我印象就非常深的就是我那个05年就是参加的话，我们就平常就是晚交1号的时候，那个就是出水的就是青花石器，所有人都以为是新的，对啊。那我还有一个问题，这些从海上我们带上来的这些瓷器，它们是一直要放在这样子的水里面去进行一个拖延处理吗？大概是要多久的时间呢？就是这样，因为我们就是现在目前的这些就是瓷器因为在海水里面已经浸泡了就700年，它所有的盐分，海水的盐分它会侵蚀到那个就是我们瓷器的就是胎体里面。所以你就必须要经常去就是更换的话，这个就是纯净水就是说把那里面的盐分的话就慢慢就是说是给它
释放出来，稀释出来，对就像给它洗澡一样。啊，对，就是要就是时间就比较久，就是因为它都已经就渗透到里面去了。如果我们就是隔一段时间的话，如果你没换的话，你现在你可以，就是说你可以去看它这表层的话还有一层。对，就是说就是比较淡的，就是说盐分这一块。就是它的盐巴一点一点的都出来对了。，就是它会一点一点，就是说往外渗，然后我们就是隔一段时间就把水换一下，来保证它的一个安全。对，因为我们去年就是出水了这个近700件的这个就是说瓷器以后的话，我们那个市委市政府的话也很重视，包括我们局里面的话，我们这个就是拨出了就是专门的经费的话，就是说用来的话，这个做这个就是出水文物保护这一块，就是说确保的话这一块出来以后的话，这个文物的话能够就是得到一个就是比较好的保护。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其实在我们身后的这个大红案台上也放了一些此前出水的龙泉青瓷的文物，那它也是已经经过脱水处理了，我们正在进行的一些工作吗？我们是这样，因为我们现在是所有的出水文物的，它也会经过一个后期的，就室内整理，就是我们就是考古的这一块的资料整理这一块。那因为就是说就是前期的这一块的话，有一些已经这个盐分已经就是说脱失的就是说就是差不多的，然后我们就挑一些比较好的器型，比较独特的器型，我们拿起来我们要做就拍照绘图就是跟那个器物的这一些就复合包括我们看到现在工作人员正在做的也是在复核登记哈。对。那我们现在桌上的这些龙泉的货物，基本上也囊盖了我们船上目前已经采集到的各种器型，比如说这种小的像小酒杯、小茶杯一样。其实，在我们去这个水箱里拿的时候，反而是不适合戴手套的，对，太滑了。对，因为它有时候比较而且我们在拿的话，这个就是特别是就是在拿就是出水文物的时候的，一定要注意，因为就是说出水文物它就浸泡的就时间久，它就是本身就很脆，就是说我们一定要是脸湿手去拿湿手去拿，但是到这上面来的时候，就是说一定要脸湿手拿，因为你如果就是说只是就是一湿手拿的话，有些如果就是体型比较大的，你就是不小心了，它可能它就崩掉两只手拿。对，这像是一个小茶杯还是小酒杯？这个应该就是类似我们古代就是说喝茶的，因为我们就是叫它就是说小盏。这一片其实开片的非常的密度非常的高颜色也很深。就是说它这个就是说有时候就是说在烧的过程中的话，有一些就是说它会有一些窑变。那么我们具体介绍几件器物。我们就是这一次出水的这一些文物就是说这个类型的话，就是还是比较就丰富的，就是说而且你看的话，我们就是这一件器物的话，它这个就是本身就印花的就是说它这个就是说就是内部就是说有印花，然后就是说外部的话有一些就是条纹这一块很精美的。我们给镜头来看一下它内部的这个印花，而且是凹凸有致的，就是它是磨印的，磨印，对，纹理感非常强，对，是很好看的。这个颜色也是淡淡的，就是说它这个就是说烧的这个温度就比较高，就火候就比较好，这两个是一块吗？就不是，就是它这个是脸件就是说脸件。我们在这个前期的就是考古发掘出水以后，后期的话还会有一个资料整理。资料整理的话，我们就会比如说有一些我们原来就可能在就旁边也有就是找到一些碎片这一些之类的，那我们就要把那些就是把那些碎片拿过来去拼，就是说去看看它能不能就是复原的起来。然后是这一件的话，它就是内部是有就是说画花刻画了，有就是刻画的，就是说这就是说外围就是也有是一个花的形状，对，就是也有一些。去年在水下的时候，哪件器物让您印象特别深刻？印象最深的是这一件。
是我亲自找到的。哇，这是一个龙泉大盘啊！对，您这满脸上写着骄傲2个字，就是因为就是这件器物，我是所以印象比较深刻的话，就是说是这件器物，其实在离船体应该还有30几米的，就是30几米。对对对，我们是在就是外围在做搜索，就眼前搜索的时候，我无意之中的话，就是找到的话这么一件，而且它就当时其实就露出一点点。它就整个已经是埋在泥沙里面，就是说这就是顶上是有个利壳。我一开始是以为是牡蛎嘛，本来是想抓这只牡蛎吗？不是，开玩笑。就是因为它原先的话，这个就是说这边上的话，就是说有一些利壳，那我就想看看，就是说就是旁边就是有没有就是其他东西嘛，就是说结果呢一散开，就是有了一个大盘，而且一摸，这里面的话有纹饰，然后的话再就是水下，我是拿着灯一照，这个是龙。哇哦！对，30米深的海底深处，灯一照，出现一条龙泉大盘上的龙，这个感觉很震撼啊！很兴奋，很兴奋，特别开心。对对，那个时候是下水了第几分钟？这个是。陆地考古跟水下考古是一样的，有些时候总是会意外实习。忘记。其实是我们要已经搜索是快结束了，我要往回走了。对吧？就是说，结果无意之中的话就是找到了。那得赶紧把它。那肯定，就是因为我们是在外围搜索的，就是不是在就是说船舱的哈内部，就是说所以我们在就搜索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就是把它就提起来。因为其实水下考古要遵循非常多的而且严谨的工作流程，它和田野考古可能最大的区别是在于，毕竟在水下我们要靠这个气瓶才能够呼吸。我们这一次采用像比如说双气瓶的话，一次下水最多能待到多长时间？就是它是这样，它要看地体的水深。比如说我们如果是30米的水深的话，我们如果用普通空气用就是普通空气潜水的话，我们的工作时长的话也就10几分钟。是，就真正在这个海底能工作的时间，你真正在30米水深能够滞留的时间，最多时有就是10几分钟。就所以的话，就是这里面它就会是涉及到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因为我是从04年就是参加了水下考古培训，我到就目前就18年了。08年以后，我就开始，那个我们就是漳州沿海的水下文化遗产的那个陆地调查工作。这个陆地调查工作的时候，当时我是找了基本上面我们沿海渔村的一些就土潜水员，就是说是他们是在捞螺的，就是因为就是他们也经常有就下海，那有些时候他会有一些无意中的一些就发现。那我们在找就是他们聊的时候的话，其实是很多就潜水员就已经有了减压病的症状，因为对他们来讲，他们没有这种潜水安全的理念，就是他们也不是在他们以为的话，就是因为他们用的是水面供气嘛，水面供气的话就一个问题，就是说只要是上面的就是打气机。就是说没艇的话，它是就是一直就有气的，那他们就认为我只要有气就可以了，我就可以一直在水下作业。所以还是要经过专业的指导。对，不然的话，水下考古其实还是一个兼具一点危险性的工作。像我们这一次背双气瓶在30米深这个海船的位置，其实也大概自由的工作时间也就只有10几分钟，因为上下这个流程上，我们是需要在不同的阶段去做一些停留，让自己的气压去平衡。对，我们是这次主要是这样，因为为了那个就是延长我们的就是工作时间，我们用的就是高氧的气瓶了，就是说高氧气瓶。所以当时我们这件龙泉大盘是在已经接到了这个要上升的指令了，我们这个氧气其实是不太够了，该返回的时候，我们是看着我们的潜水表已经提醒了要往回走了，然后突然一下发现手电筒照出来了一条龙，赶紧就进行了一个立刻的发掘。不是，就是说就是清理一下，因为它这个范围就是比较小，就是体量也不大，然后就把它从这个海底泥沙之中拨开了沙粒，让它重现。对，
所以这件器物应该是争分夺秒当中我们把它抢救出来的。是属于意外之喜。意外之喜。对，意外之喜。但其实像这一件器物上也是有很明显的这种海洋生物的附着。对，就是也是有立刻，它就这件其实跟是这件是一样的。它这个是主要就是说还是在就是说海船表面的，然后的话，它这一块的海洋生物就可以救护的。我们现在就是看了，这就是就有一些的话，我们就后期还是会去是给它处理掉就是在文物保护上，我们后期还是会对这些白色的部分尽可能的去做一个剔除。对，就是说你可以就剔除的，我们就是说还是去给它处理，就是说免得就是说它对这一块的就釉面是有影响。那包括这一件呢？这件您说这个。然后因为就是这一件的话，它是就护的比较老了，我们就没办法剔除，因为你就剔除完以后，一个就是说可能是会对釉面就是说就有个破坏，就还有一个它这个就是其实也是我们就是说这个是海捞瓷的一个就是说比较就是点对一个象征，因为其实我们能看到这一件也是很明显的海捞瓷的一个。对，就是说，因为它这个就是也是一样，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所采集的基本上都是在海船表面上面的。但是我们再看到右边有一个比较完整的龙泉大碗。完整的是这一件的龙泉大盘的话，这个是我们在船舱里面就是船舱里面清理出来的，因此它就相对来讲它就比较完整。我们可以通过对比来看到这两件，一个在船舱内。相当于埋在了泥沙之下，对。但是另外一个是相对裸露在了海床之上，所以就很明显有这个附着的一个痕迹。对，是。所以说海洋真的是人类最大的博物馆。对，我们经常会说一艘古船就是一座博物馆，因为这么大体量的货物，这么多丰富的器型，包括还崭新如初。对。因为就每一条沉船的话，它所在的这个就是货量的话都比较大。那我们再看一下，其实对面的这几个器型是不是高足杯啊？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4件就是高足杯。然后的话，我们当时就看到就是高足杯的时候的话，我就很兴奋。就是说兴奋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我们所发现的就是说，就是这处遗址在旁边的话就有一个小椅是叫圣杯椅。我在最早的在了解这条沉船信息的时候的，一听到圣杯椅，我就觉得这应该有戏。就是因为什么？因为一般我们这个沿海移民队的话，这个就是说就是地方的命名这一块它多少是会有一些就是说是呼应。对，他们很有可能是经常在就周边就海域的话，在就日常的这个渔业过程中，有可能以往会挂到的这么就是说一些东西。就是说，然后的话，他们就是打捞出水，然后就是说口碑就是宣传嘛。他说，他这边有个圣杯，就是说，就相当于可能此前有渔民他们看到了古代移民，就是他们应该有可能也还在原来在早期的时候可能有捞起来的话，这种就是高足杯。所以就是叫做这边叫圣杯。对，这个岛屿。对，因为我们当时，比如说我们在05年在做晚礁1号的时候的，就在我们船体的边上的，它那个礁石，就是当地的移民就叫它晚礁。它也是一样，因为它经常是在就是日常就是作业的时候，它可能也捞起来一些网这一些之类的。那这个应该也是从船舱内提取出来的。对，就是我们目前就是这几件都在船舱里面提取。看着比较新不像这边海洋的附着物比较多。我还有一个疑惑是，像它上面还会有一些线条。有些线条的话，这个是作为就是它的装饰，就是也是有一些典型的一些年代就是特征嘛。就是说你看的话，这边它是有一些就是弦纹有就几千的弦纹。我们好像在
在这个考古的专业里面会有赋予它一个叫五线谱的名字。对对，就是说它是这个其实是就是作为年代，就我们就是判断年代的一个主要的依据。所以我们通过这个纹饰其实也可以去反推一下它的，就是说它的器型，就是根据它的纹饰，就是说我们就可以就推断就是它的就是大致的年代，然后在沉船就发现的就过程中，比如说你再有一些纪念的东西就是说比如就是比如说一些就是年代就是比较就明显的这些东西，那我们就比较好定。这个小器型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是香炉，就是古代的话用来的话，这个就是祭拜的时候的话，这里面就是一些包括我们能看到它这里面为什么还有一个就是目前是这里面的这个应该是什么呢？就是它在就烧制的过程中的话，这里面这个应该是高足杯，我们给镜头看一下。其实应该是高足杯的一个足底。对，应该是高足杯的足底。你看一下，就是说我们就是看一下，我们这个就是高足杯的就是足底的话，是这块是没有施釉的。你们就没有就施釉的话，它就是烧的就是过程中，就是说我们就是烧完以后，它本身就可以是拿得起来了。那就是说它有一些的话，它可能流下去的，流釉的流下去的，就是它就是粘在上面，就是说的话。最后就是导致像这种，它就是没办法，就是全部就拿起来，它有些就碎掉。所以其实这是当年意外的一件残次品。对。但是像这样的残次品，其实也是会销往海外。也是会就销出去，因为我们的这个就是销出去的话，它这个它就到时它可以做就是买一送一嘛，是吧？促销一下。对就是促销的一个行为嘛，是吧？所以其实古代海商他的经商头脑真的是个顶个的哈。我们其实也会有非常精美的各种，包括元青花这种顶级的一些精美的器型，但是我们也会有像这艘古船上有很多可能薄利多销一点，然后买一送一点，性价比高一点的小商品哈。对是，因为我们就外销的这块，它其实主要是走量那也就是说有好的，那肯定就是也会有坏的。然后就还有一个，它会针对各个不同的阶层，比如说它有些就贵族啊，他要用的就是说就像那个是龙泉大盘那种的话，就是说。就是比较好的、比较贵的东西有一些平民那一块，那我就用这种就是比较粗的这一块。所以说，当年中国人的这个瓷器真的是满足了全世界生活的一个物质需要，也是推进了世界文明的一个进程吧。在瓷器走向世界之前，是不是西方人更多的就用木碗陶碗这样子的一些器物？当然，贵族也会用金银器。那就说你对这个普通的老百姓来讲的话，他就是用不起金银器，所以普通老百姓肯定是用木碗、陶碗都不会有用瓷碗方便。对就是因此我们是中国人，就是说发明的瓷器的话，应该说是引领了世界。对，而且包括是也引领了一波世界的时尚潮流，对吧？各种各样的纹饰，而且我们不光是会输出我们自己的一些风格和特色的，有中国特色的这种器型，同时也会有很多外销订单过来，专门就给我们下订单，我要什么样的器型，然后给我们去做。也会有。你像我们原来在那个南澳在是南海1号里面的话，它有些就器物的纹饰的话，它就明显的就是西方的这一块，满足各种需要。对，因为有订单嘛，你只要有订单，我们就可以就生产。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去库房的其他2个房间来了解一下这些出水文物，相当于接下来要做的一个编目和复合和拍照的工作。对，好，行。对，因为其实考古工作是一件非常琐碎且流程漫长的严谨的一个工作性质。考古是这一块的话，它整个的作业流程这一块它都是很严谨的。你像我们这个就是说水下考古这一块也是一样，从我们是发现一条船，就是到的话做那个就是水下考古发掘的话，这里面是需要就是好几个流程。那我们现在来到的首先是这个编目室
看一下，在编目室里，其实现在是在登记我们去年提取出来的这近700件龙泉瓷的一个复核。对，就是因为我们就去年这个出了以后的话，我们原来就是说每一件器物就是本身的话就是都有编号，那就是编号的话，我们就是进入库房以后的话，就是他们本身也要就复核啊。就是这里面的话，你看的话，这个就是一个就是它这一块是每一件就是器物的名称啊，然后的话，这个就是质地、数量，就是跟它的就是保存情况啊，然后不就是包括就是采集的几月几号啊，然后再是哪一个探方啊，就是它的编号是多少啊，这一块里面是全部都有。包括我们能看到它的这个页码，27页之多，这么厚的一摞，全部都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里面的器型之中的一部分。对，它只是其中一部分。所以编目是其中的一个环节。那编目好的一些资料之后，我们就要对应这些资料来到旁边的照片室，再对出水文物进行一个定妆照的拍摄。对，因为我们所有那个入库文物，我们所有的入库文物啊这一块的话，他们有就是馆藏文物的话，它有一个是专门的标准啊，就是说对于是每一件器物，它要从就正面、侧面就是说然后就是说进行就是拍照。我们能看到其实这也是一个龙泉的碗。比较标准的一个器型，这批文物相当于现在是暂存在漳州市博物馆。对，因为我们所有的这一块就是我们做完，我们资料整理完以后，我们要先是就是省文物局就是提交一个报告，就是说然后有省文物局的这边来就是说调配我们就是这一块的就是出水文物。而且其实也能看到它各种大小的、颜色的、花纹的都有，都各异。就是说它这个我们去年所发现的这个就数量的话比较多，它的种类的也比较多，然后就包括它纹饰啊，包括它器型啊，这个就还是比较丰富的，还是很精美的。而且像这一支就会非常的清透。因为它这个主要就是说它这个火候比较好。就是说火候比较高的话，它这个釉的话，这个它所就烧制的话，这个就是比较亮。那这一支为什么颜色会出现不同？是故意就是不是，是它是这个是不是故意？它只是因为它所处的那个就是位置有时候会受那个就窑温啊，这个就是会有就差异然后就是因为这个就是差异所引起来的。所以其实瓷器也是一个充满了让人期待的一个器物。它最后开窑的那一瞬间，是什么颜色，呈现什么状态，有没有裂纹，都是让人充满期待的。对。但我们哪怕时隔700年，都不由得去感叹古人在瓷器制造上的技艺之高超。它这一块应该来说，我们古人还是很厉害的。所以我们现在正在给它留存更多的历史信息，因为哪怕只是一张照片都非常的重要。对，主要就是说它有一些细部，你像我们在拍的话，它有一些细部这一块，我们要去就是给它就是体现出来。那么我们就来看一下工作人员为每一件器物拍一个定妆照，来复合它。因为就是考古的后期资料整理这一块，就是其实还是比较就繁杂的，而且也相对来讲会比较就是枯燥一点。这里面就需要的话，就是工作人员的话，一个是专注就是说还有一个就是他要有这个就是耐心。那么非常感谢阮对今天的讲解。接下来呢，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摄影师，大家一起来欣赏文物的细节。好的。那我们稍后再见。好的，拜拜。
欢迎回来。那我现在呢是在漳州市博物馆的海上丝绸之路展厅，我们又请到了一位新的嘉宾，他就是漳州市博物馆的馆长李海梅。李馆长跟大家打个招呼。央视新闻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漳州市博物馆。那么今天呢，特别荣幸您再带我们来拜访一下海上丝绸之路的展厅。好的。海上丝绸之路是古代中国与东西方进行贸易往来和文化交流的海上通道。它兴起于秦汉时期，繁荣于宋元，转型于明清，对人类文明进程产生了重大影响。漳州位于我国的东南沿海，海岸线长，港湾众多，是我们海上丝绸之路重要的港口城市。早在我们史前时期，漳州先民呢就在沿海地区呢繁衍生息。我们可以看到，其实通开启我们过我们现在早前的海洋文明。通过我们现在的镜头能看到的，就是复原的一个可能鲜明的生活场景。对，这就是我们说先民凭海而立，因海而行。漳州真的是一直都在这个沿海地区，我们能看到的鲜明的生活场景。就是先民制陶，还有捕鱼、狩猎的一些场景。我们在我们东山的大帽山，还有我们云霄的木林山，也有一些出土的我们就是那个贝丘遗址的有一些出土的一些遗址。这边呢，掌柜展示的就是我们东山大帽山出土的一些贝类。对，然后这边掌柜呢，都是新石器时代的了，而且对，都是新石器时代的，还有一些。那我们能看到，其实在这边呢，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一件海捞瓷了哈。对，这个就是我们在漳州海域出水的一个元代的一个青釉丝细罐。对，这个跟我们近期漳浦就是我们那个水上考古调查嘛，沙洲岛海域的，就是古船里面的这些陶罐呢，就是都是类似的。上面也是有非常多的这个海洋生物的附着，包括这样的罐，在当年我们放在海船上，它里面也会放上糖啊、淡水啊、酒啊之类的。对，它就是自己本身是商品，里面又装商品，那双重叠合做一个压舱石，就是保持我们行船的稳定跟平衡。对，非常的有头脑。漳州的陶瓷文化源远流长。早在我们青铜时代，还有新石器时代呢，就是制陶业就比较发达。特别是宋元时期，随着我们海上丝绸之路的繁荣呢，我们漳州的陶瓷业也就是大发展。大量的建窑烧瓷。对，特别主要是在我们的一些陇海啊、云霄啊、漳浦啊这些沿海地区呢，大量的建窑烧瓷。我们现在在展柜上能看到的，其实是各种窑口都在我们漳州这边各种窑口烧制出来的一些文物的标本。对，是我们一些窑址出土的一些陶瓷器的标本。那这边呢，主要是有3大窑址。从我们这边看过来，从最右手边来看，对，最右手边的这个是我们火田窑址。对，出土的一些瓷器标本，它主要是生产我们的青瓷。对，然后往前呢，这边，对，这个也是火田窑的。再来这边呢，是我们漳浦罗碗井窑的，这2个展台都是。对，它主要生产的是我们青白瓷还有青瓷。那最旁边的这个呢，是我们的漳平永福窑的，它主要生产的是青白瓷、白瓷。然后呢，刻画的都主要以刻画花纹为主要装饰手法。我们这些窑址生产的瓷器呢，通过我们的海上丝绸之路远销到我们的东南亚、西亚还有东非等地。所以我们其实在上面的海报当中就能看到，像有印度尼西亚呀、埃及、日本、法国，在不同的地区都在当地的遗址找到了我们本地的瓷器。对，有一些比如说像那个巴黎集美美术馆也是现在机构收藏的，还不只是在遗址，它是收藏的一些我们云霄火田窑的瓷器。所以可见，其实，在那个年代，中国瓷器真的是远销海外。对，那宋元时期我们中国陶瓷业大发展嘛，我们青瓷啊、青白瓷啊、黑釉瓷啊，就竞相争艳。我们南北方8大窑系各领风骚。所以呢，就是陶瓷在宋元时期，陶瓷成为我们海上丝绸之路最重要的输出产品，代替了
我们丝绸，它成为最大宗的产品。所以呢，宋元时期我们不是海上丝绸之路，又被称为海上陶瓷之路嘛？对对，这边就是展示的就是我们这个港口就是海外贸易这边在进出货的一个情形。能看到他们背着这个货物装载，然后可能通过我们这个港口就上到了接驳船，接驳船再给它运到大的海船上。对对，当时就是宋元时期，我们福建是我们重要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重要通道，一个重要的航路。我们漳州也是重要的航路，包括我们这边其实也特地去做了一个这么大的海船。对，做了一个海船的模型嘛，碧海云帆。对，就是我们这个海船扬帆。虽然我们现在能看到的只是一个海面的一个背景图，上面画了几艘海船，但是当年一定是一个千帆竞渡的扬帆起航的一个盛景。是的，是的。我们之前一直会听说，本地有一个叫涨海声中万国商哈，就是相当于在这种海浪的声音当中，就有来自全球的商人都聚集于此，商业非常的繁荣。对，这边您看，我们这个展板也是展示的我们在码头上，就是在交易卸货的一个繁忙的景象。对，就各类人群都有哈，能感觉得到当时整个贸易是非常繁荣的一个场景。对对对，所以说文明呢也是因为交流才得以互鉴，然后在我们走出去了，有瓷器、丝绸、铁器、茶叶诸多的商品，但同时我们也引进了一些国外的一些产品，有一些烟草番薯对，就此类的，包括一些象牙制品香料对对对。那这边展柜里面展示的就是我们从一些水下古船考古出来的一些主要是陶瓷器的一些文物。这边这些罐子四系罐呢，主要都是在我们漳州海域，特别是在我们漳浦海域出水的，就是一批元代的一些陶瓷罐。所以这一批文物当时可能是裸露在了海床上，所以跟刚刚我们看到那一件非常像，它的这种附着物很明显。对对对对对，是像展板上嘛，这边我们龙海水下考古这个也是，就是展示的是我们元代在龙海海域呢出水的一批文物，比如说有我们这个白瓷直壶黑釉兔毫盏，还有我们的黑漆盒。那前面这边呢，对，我们前面这个展柜也是我们漳浦海域出水的也都是水下考古出现。水下考古的，这个是我们漳浦海域也是这次重点，就是考古挖掘的圣杯屿海域出水的这个文物。在圣杯屿的，就是漳州漳浦县圣杯屿海域出水的。对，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这个，它其实也是龙泉瓷的器物，是吗？对，它们都是龙泉窑系的。特别你看这个碗，跟我们这次就是圣杯屿海域就是出水这些标本呢，就基本上是完全类似的。对对对，就是龙泉碗哈。对，因为其实龙泉窑它是在浙江，所以其实它就代表当年的可能这个内陆贸易都已经是非常的繁荣了，会把这个各个地区港口跟港口之间交流，然后像梯航万国一样一节一节的向前传播。对，应该是这样子。应该说，因为它主要销往东南亚或者西亚这一块，那我们福建包括漳州应该是重要的航路之一，所以可能它从温州港或者是就是浙江那边先过来，然后到泉州到漳州，对，不同的港口都在承担着不同时期承担着不同的职责。对对对，那应该说像我们福建主要是泉州，应该它主要是一个集散的功能嘛。对，有的是本地到那边，或者有的是就是说它只是中转的一站下去，还要往外去去销到海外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特别多繁盛的景象，包括像甚至很多欧洲的贵族会喜欢，像在葡萄牙里斯本皇宫，它都会整个墙壁上全都是我们的青花瓷。对，这个我们等一下大家去我们楼上展厅就可以看到了。就是随着我们这个海外贸易的繁荣嘛，我们漳州窑的瓷器呢也大量销往国外各地，那变成为是我们海外呢他们一个身份跟财富的象征。他们不仅把它作为日用品呢，也把它作为一种装饰用品。所以呢，在里斯本它就是大量的采用我们这种陶瓷来装饰宫殿的屋顶跟墙壁对，所以说当年的这个瓷器不光是真的成为了日用品，反而还会是一种身份的象征。对，它有的还把它外面包金包银了
对就是他们在创新了，联合了他们的一些喜好跟特征。应该是要显示它的这种财富跟地位。对对对。所以其实我们中国的瓷器也是满足了各种不同阶层人的需求。是。大家看到这个。那在这里其实还有一艘应该是本地福船的一个模型。对，这个是我们福建的主要的一种出海远洋的一个船型，是福船。它的特点就是底部尖，然后头尾上翘，前面尖，尾部比较平。因为它这种形状适合远洋航行，当时应该是说海上丝绸之路呢一个主要的一个船型。对，因为我们会说船舶其实就是作为了这样的一个桥梁一样连接了世界，通过非常高超的造船技术跟航海技术，我们才真的实现在大航海时代之前，我们就能够参与构建这个海上丝绸之路，真的也算是推动了全球经济一体化的一个进程。是的。包括我们来介绍一下，其实这是一个按比例缩小的一个浮船的模型，但浮船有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它的水密隔舱的技术。对，我们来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其实就是在我们的船舱，我们把这个甲板的底板给它打开了之后，就会发现其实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船舱。那船舱里面就会放刚刚我们看到的船货。对，它会整整满满当当的塞满了船货。对，而且物尽其用，可能最底层放的是刚刚您提到的罐子啊，罐子里再放茶叶或者是水酒之类的，上面再落不同的瓷器或者其他的货物。对，是的。但是它当年可能是为了保证这个航行的安全，所以就有一个水密隔舱的技术，也就是说，如果这边的船舱真的渗水了，对，那么它其实船舱跟船舱之间是有一个板着这样子隔着，所以它不会漏到另外一边来，不会影响到隔壁舱。就是说只有一个舱就是受影响，那其他舱就还不受影响，这样能够最大化的保持我们这个船货呢，就是能够运到目的地目的国。对，真是一个非常伟大的发明哈。对，我们漳州呢也是造船的一个主要的造船的场地。目前我们那个东山县造船技术呢，也是我们福建省的非遗。对，能够把这样的技术继续传承下去，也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事情哈。因为像这样完全的就是帆船动力的一个船，有的时候不得去感叹，你说怎么来的勇气哈？就是操作这样一艘船就去远洋，你根本不知道面对的是什么样的挑战跟未知。对，所以我们闽南人有一句话嘛，爱拼才会赢，爱拼才会赢。航海人的一个应该最精彩的一个诠释吧。对，所以我们也非常期待各位网友和我们一起来关注接下来我们在福建漳州圣杯屿海域的这一艘海船，它最新的进展是什么样。我们也欢迎大家一起锁定明天的直播探秘圣杯屿，我们明天再见。好，再见。